内心空荡荡，仿佛被世界抛弃，常常一边看风景，一边用手机找朋友聊天。学习了老师认知觉醒课堂第11周，老师说，安宁不需要被寻找，它一直在你身体最深处。这句话让我内心松了一下。经过课堂练习，如今当我再次独自来到海边，无论海边是热闹还是冷清，我的内心状态和以前截然不同。我体验到一种从未有过的丰盈感和喜悦感，眼里看到的风景和以前也截然不同，更加美丽动人。有时会独坐沙滩上吹陶笛，或者闭眼静听海浪的声音，迎着海风，仿佛自己和这片海融为一体，感到非常的舒适、清静、自在。